子，你这个老个剃头盔的，老选你爸爸了。妈妈，啥子？妈妈，来吧。妈妈，你再说。慢点啊。一个我就补了，这一行二哥就散了，我根本就没见过他的。你给我放下，你搞得稀了。你个，我当场去了，送哪里去了？没童年呢，你这个人。我当场就是老子的童年。你挂了我外婆。老子现在烦你很呐，你赶紧把他送走。哎呦，到处乱跑。这会儿这。我补。哎呀，跟我走啊。哎，咋子？来了，你个外婆！打开了，打开了，打开了！松口，松口，松口！哎呀，走嘛呀！下把老子家的五指山下的四不罢休是吧？骨灰合格了画画，你是没想的？说话，喝多了吗？啊？小人三哥最懂你了。三哥小时候啊，过得也不是蛮开心。你看，你帮一下嘛！莫叫老师没啊，老师真犯别个叫大名。